新鲜流行多一点，烦恼压力少一点，健康有机再多一点，职场甘苦推开一点，生活资讯流行文化一次到位，上载咯。最有料、最新奇、最够味的观点，全都在舒伟的 Pop 最正点。欢迎回到第二小时的 Pop 最正点，我是林舒伟。我们这一小时要访问到的是我们20岁的网球好手曾俊欣，在国外奋战了许久，这个转入职业之后现在传来了捷报。根据昨天6月13号礼拜一的最新 ATP 的这个排名世界排名男网曾俊欣已经打入了前100。那这几天在台湾的媒体也有很多的报道那现在在线上了就是曾俊欣，俊欣你好。大家好，是俊欣。是俊欣目前在意大利，他上个礼拜才在斯洛伐克打红土嘛，那这个礼拜要在意大利也是打红土，这个不断的征战真的是非常的辛苦。那今天非常谢谢俊欣可以播控跟我们做连线，那现在网络连线的确是很方便，那我们可以看到俊欣哇现在真的是越来越 man 的样子。谢谢你们的邀请。是因为俊欣现在的不论是体格啦还有他的整个这个打球的不管速度或者是技巧已经越来越成熟。那我刚提到说 ATP 的排名进了前100，对于你的意义是什么？其实进入前100对于每个职业选手来说就是一个非常重大的一个里程碑。然后我自己也非常开心自己可以达到这个目标，然后接下来就是继续努力，因为我把今年自己设定的目标设在前70这样子，所以希望自己可以朝这个目标继续迈进。是，那因为俊欣他转进了职业之后在这一路上的努力还有做调整因为俊欣在2018年连续打下了法网、温网的青少年的男单的冠军那同年年中也成为年中世界青少年的球王所以这一个加冕是非常的重啦那对于你来说，你那时候得到了这么多的光环然后决定要转进职业，你当时给自己的目标是什么？其实当时的状况就是说算蛮好的，一开始转职业的时候成绩也算不错，但后来就遇到一些小瓶颈，就可能自己在打靶上面或者是一些战术上面还不够成熟，然后变成说那时候有差不多1到2年的时间排名一直卡在那边，没办法再更进一步。然后后来就是有遇到一个之前的教练，然后重新开始合作，然后合作之后就开始找到自己的方向，也更了解自己的打法，然后就是那段时间就是后来就进步很多这样子。就是不断的要找到自己的这个问题点那因为俊欣在2018年之前，大家都是用那网球神童或者是这个夜市小王子来形容你了那当然就是你的一路上的征战，让很多台湾的民众都觉得非常的雀跃然后你这个转战了职业之后，其实转战职业你要花好大好大的时间都在国外嘛那曾爸爸也是你的教练贴身教练，就一路陪着这个俊欣就一路在征战那因为你从这个2018年的这个年中世界青少年的球王要转战职业之后，他的排名要从480开始再往前排，是不是？不是，他的职业排名是先从零开始，所以就是你完全没有排名然后你开始打职业赛之后才会有积分这样，因为青少年跟职业是完全分开的所以就是像现在最后要从差不多2000多名开始打，假如你完全没有
积分的话，哇，所以就是要一步一步慢慢来，就是因为职业赛也有分很多等级，对，要先从最低等级的开始打，然后再慢慢积分够的时候，才能再挑战比较高等级的比赛。哇，对。所以我之前看到有一个资料哈，它上面说从480，我在我印象当中480就已经很困难了，然后所以它其实是从零开始一直累积积分，一直累积积分，一直往前走。所以要跟所有的听众朋友讲说，为什么俊星他在6月13号，也就是昨天礼拜一哦，在 ATP 的排名进了前100，是多么不容易的事情了哈。在台湾也大概俊星是第三位。巨星是第三位哦，进入前一百，那他要挑战卢彦勋的记录，要挑战卢彦勋的记录。卢彦勋好像是32嘛？对，33，33、32。OK， 好，那刚刚有提到说转战职业这个部分哦，转战职业，你觉得你自己体验到最大的震撼教育是什么？我觉得跟青少年有一个很大不同的地方是他们。整个身体素质还有心理素质变得强很多，就在青少年的时候，可能你刚一开始领先，然后对手很快就会一面倒，直接就非常泄气这样子，然后给你很多的机会。但在职业场上，他们就算是比数落后的时候，他们还是有非常强大的心理素质，然后他们会。就是拼劲也比青少年来的强很多，所以这个算是最近一直在我自己一直在不断进步的地方。对，就是他们的力道更强大，然后技术更成熟，而且他们的续航力更强。对，像这次在那个法网打到那个会内赛第一轮的时候，要打500，就真的是。是另外一种体验，是，对，就变成前面可能打得很顺，但是体力如果不足的话，可能在后面的盘数就有可能居于比较劣势。但是这个打进法网会内赛对你来讲也算是一个很棒的体验吧？对，算一个蛮特别的经验，因为这算是我第一场5盘的比赛，然后。打完之后就可以很清楚自己知道有哪些体能，不管是体能上面还是技术上面要再更加强，因为就是可以很明显的觉得自己可能可以2-3盘维持在非常高的水准，但可能就会有1-2盘就是那个水准会掉下来，然后就没办法再持续压迫对手，给他们更大的压力这样。但是俊星最大的优势就是才20岁，才20岁。我在那个 ATP 的那个前100的排行上面啊，我就来看一下大家的一些背景嘛。然后我发现最年轻的是19岁，再来就是20岁。然后目前前5名当中也有36岁的。所以网球比赛它真的是一个就是可以打的，算是很多的运动赛事比赛当中可以打的比较长久，但是就是它变成要一路一路的挑战自己，如果到了巅峰之后它就一路一路的挑战自己，因为职业赛它的比赛几乎就是占了你的这个一年当中的可能2/3的时间。那你像每次比赛啊，你比完之后不管赢或输，你大概心里怎么去调试它？通常赢之后就要在马上进入到下一场比赛的状况，就要开始研究下一场比赛的对手啊，然后去看到底要怎么去面对这个选手，然后他有什么优点缺点，然后就会开始去分析这样子。然后输的话，就是因为现在其实比赛蛮多的，我都是差不多练习一个礼拜，然后打3个礼拜，所以放输了之后就要再准备下个礼拜的赛事，所以就是通常在比赛跟比赛中间比较少时间可以去做一些训练或者是调整，这样目前是这样。哇，职业赛是非常非常的辛苦了哈，但是我们也看到，俊星跟曾爸爸哦都在海外这样征战着哦，那我们也都祝福你每一场比赛都可以非常的顺利。我们稍微休息一下，回来再来跟曾俊星聊天哦。
最有料、最新奇、最够味的观点，全都在数位的 Pop 最正点。欢迎回到 Pop 最正点啊！我们今天很兴奋啊，在线上我们连线给台湾的网球好手曾俊欣，他在6月13号台湾时间礼拜一的时候，已经跻身到 ATP 的世界前100哦，也是。台湾的男网史上第三人啦。好，那我们希望俊欣一路挺进。他说今年他的期待是能够打进前70。好，那我们就一步一步的看俊欣，我们要给他加油打气。那刚刚俊欣也提到，他才刚在这个斯洛伐克比完红土，那现在是在意大利，那接下来就会到伦敦，然后接下来伦敦是草地嘛，好，接下来就要到温布顿了。接下来这站打完就会先去温布敦调整一个礼拜，然后适应一下草地的状况，然后再下一个礼拜之后就是温布敦的会内赛。哇，温布敦会内赛对你来讲应该也是很重要哦。对，这也是我第一次打温布敦的会内，因为之前有打过一次温布敦，但是在会外赛。嗯哼，所以这次算应该也会是一个非常棒的体验，非常棒的体验。所以像俊欣你刚刚提到说这个在每一场比赛之后不论输或赢，其实没有太多时间去调整这种心情的部分，或是你心情的素质比较本来不会受到太大影响吗？对，我自己的就是比完赛的心情起伏算是比较不会那么大，然后就是也不会让他，就可能假如输球比较伤心的时候，也不会让他延续太久，因为就是你要尽快的可以让自己的心情达到准备好比赛的那个状况，所以就是要有非常快的那个调试的能力这样子。嗯哼，那在你转进职业之后，你是多久才把这样的心情转换的？因为在业余他可能不是一直比赛一直比赛，他可能有一段时间去准备一场比赛，但是职业他就是一直比一直比。你是大概转进职业多久，你在这个心情心理素质的部分你觉得调试得很好？我觉得可能差不多到去年的时候，因为其实我刚转职业的时候也没有比赛像最近那么多，因为那时候就是还没有疫情的时候，其实你比较可以去规划接下来的比赛要怎么安排，但后来疫情之后，那个赛程出来的时间都比较短，就是它可能只有最近一两个月的赛程，所以你就会那时候排名也不太够，所以就是打得到的比赛就去打，所以就是常常会没有准备的很好，然后但可是到去年年底的时候就开始调整之后，就变得说可以有一两个礼拜训练，然后再去准备比赛这样子。嗯，所以现在节奏都抓得还蛮有这种自己的节奏感了。对，现在最近就是准备比赛的时候可以调整比较好。OK， 那像这个像也有一些球评会说哦，俊欣在打红土打得特别好。嗯，应该说因为我小时候就是在红土长大的，然后所以对那个球场比较适应，然后因为红土就是球速比较慢，然后对我来说我可以更好的去到位处理每一颗球，然后因为我算是就是底线非常积极的选手，所以就是可以在底线给对手更多的压力这样。所以像如果说现在接下来要这个准备温布敦的话，温布敦像这个可以对上谁这个部分也是跟你的基数跟签运有关吗？对，那都是随机的，随机抽签。哦，那你自己有很期待可以对上谁吗？我自己其实我是蛮想跟 Federer 的，只是他不知道这次有没有办法复出这样子。是，对，哇，如果可以的话，一直跟他比赛。如果可以的话，两位都是8月8号生的，是吗？对，真的也是非常的巧合啦哈。那也有一些媒体有做过这样子的一个报道哈。那你想跟？你常常说他是你的偶像的景之圭对上吗？
我也非常期待，但可是他最近好像也是还在伤愈之后还在调整，对，就不确定他会不会打这样子。哦 ，OK， 所以真的在场上，因为一代一代一代的这个人就会不断在场中哦，可能你就可以看到这种已经打了这个二三十年的，然后你也可以看到出生之犊的哦，在场上就可以这样子，互相的较劲了。但是其实看到每一个人的故事跟努力，都觉得非常的感动。那像这个印象当中，如果打职业赛的话，你开始打职业赛的时候，会开始觉得说，哇，这些打职业赛的人，他的体格的确是有一些优势吗？其实算是差蛮多的，但我自己就是说。因为这些就是你没办法去控制的，所以我就是尽量把我自己可以控制的东西做到最好，像体能这些啊，然后或者是自己在场上训练的时候有什么地方要调整的地方都把它做到最好。因为像很多的球评都会说这个俊昕的优势就是你的速度很快哦，然后你的那个脚步移动非常快哦，然后再加上你的平衡感啊哈，然后你刚刚有讲说你的那个击球能力哦也是很积极。那在这些部分之外，你自己有比较调整你稍微就是你觉得更想要去加强的部分吗？我的肌耐力可能要再更加强，因为就是可能我可以维持一两盘这样子的水准，然后。就像刚刚说的，打到五盘的时候，可能后面就会有一点掉下来，因为我打法是属于比较积极的，所以假如我积极主动攻击的时候，对方会有很多的压力。但假如我有点掉下来的时候，那个节奏刚好符合他们，或者是他们刚好抓到的时候，就会变得说没有什么压迫性。对，我自己就会处于比较劣势。像去年您跟那个新教练 Benny 的合作之后，像 Benny 教练给你最大的这种就是建议是什么？那时候就是让自己打法果断一点，然后变得比较少犹豫，然后自己的节奏也打得比较快，因为在那之前我常常会有一点停留在底线后面太多的，就是跟对手对峙啊，然后没有去。机会来了，没有去做攻击这样子，所以常常错失了很多机会。然后现在在职业场上，假如你机会会越来越少，所以你要去自己去把握住，就不能一直等待对手的失误啊，要自己去创造那些机会，然后去赢球这样子。那这一段时间感觉这个激励是很有效果的，就是这个建议感觉它的效果是很显著的，因为你的排名是提升的很快啊，排名是提升很快。你本来转进职业的时候，你给自己多久的时间？你的目标大概怎么设定啊？一开始的时候，第一年我是设在前200，因为其实我转职业的第二年初就开始疫情，所以中间就有差不多半年的时间都没有比赛这样子，然后所以那个目标就一直没有达到自己的预期。去年年底的时候才开始有慢慢的变比较好。因为疫情相关，所以你也好长一段时间也是不能比赛，尤其是在2020年的这个上半年的时候，很多比赛都没有办法进行。但是你当时心里会慌张吗？其实那时候其实非常渴望比赛，因为训练已经训练很长一段时间了，然后一直渴望可以出国比赛，但就是又很怕疫情，也不知道国外的状况到底是怎么样，所以就是一直没办法跨出那一步出去国外。然后后来是真的没有办法，已经感觉进度有点落后，所以就是要开始去国外比赛。然后就但一开始去的时候，其实在体能上面算是蛮充裕的，然后但可是在技术上面，就是因为国内跟国外的那个训练强度还是有差，所以就是强度上面还没有很适应，所以一开始出去的时候那个状况比较
没有那么好，成绩也是那么理想这样。对，所以这疫情其实也扰乱很多的重大比赛了，然后也让有一些的这个比赛就变成是要等待机会。那从去年开始，俊昕他又再次的活跃在场上，那我们也看到他的成绩是非常的好。我们今天访问的就是台湾的网球好手曾俊昕，他的 ATP 排名已经正式进入了前100，那我们持续为他加油鼓励哦。我们稍微休息一下，马上回来。最有料、最新奇、最够味的观点，全都在舒伟的 Pub 最正点。好，欢迎回到 Pub 最正点。我们今天访问到的是网球好手曾俊昕。好，曾俊昕呢，他在 ATP 的世界排名已经进了百大。那为什么我们要一直强调跻身世界百大这件事情呢？前一百到底它的意义是什么？其实刚俊昕还没有很明确的讲到，其实这个百大就是可以打大满贯，这个四大比赛都从会内赛打，就不用打会外赛的意思吗？ 对，其实就是可以直接从会内赛开始比赛，你就不用，因为会外赛大满贯都要先打三轮，所以你打完的时候你差不多没力气了，也会消耗比较多的体力这样子。哦，然后直接进入会内赛就会比较轻松一点。是是是，所以为什么大家一直讲说 ATP 的百大百大这么具有指标性，就是这个意义。那曾俊昕他在6月13号的排名已经进入到世界第97号，还要继续往前挺进。但是因为打职业赛就是这样子嘛，这个比赛总是有赢有输哦，但是怎么样维持着自己的节奏是非常重要的。那刚刚我提到说在职业赛当中其实比赛了这么久，那因为中间又碰到疫情的关系，疫情的关系你就必须要储备自己的能量。那疫情期间俊昕你怎么样去训练自己的体能啊？其实那段时间体能真的做蛮凶的，那时候都是可能练球练早上练2个小时，下午练2个小时，然后体能又练差不多2-3个小时，所以那段时间在体能上面就进步很多。那段时间也是体能堆积最多的时候，然后就是为了要可以好好的准备比赛，然后在场上不会有任何的体力的问题这样子。嗯嗯，对。在场上怎么样去保护自己不要受伤啊？像是比完赛的收操啊，或者是比赛前的热身都很重要，因为就是比完赛就是让你肌肉可以放松，然后可以做到恢复的效果，然后比赛前就是让你身体可以暖和起来，然后肌肉没有那么僵硬，就比较不容易受伤。嗯哼，转职业之后有没有哪一场比赛是让你印象非常深刻的？是前几天法网吗？对，应该是法网那一场。对，因为算是我第一个5盘大战。嗯，就非常不一样的体验。那你这5盘大战，你当时在场上的这个心情，你大概有什么样的转折吗？其实那时候场上心情的转折蛮多的，像是因为我都是先赢一盘，然后输一盘。嗯，然后其实都是我赢的那一盘打的比较久，就是打的比较辛苦，然后最后赢下来，然后在下一盘的时候，我想要一鼓作气拿下的时候，但一开始的前面，可能前面1-2局的发球自己打法不够积极啊，然后落点不够精准，变成说是让他一直主导比赛，然后一开始就陷入落后的状态，然后没办法一举拿下这样子。所以其实那时候我觉得蛮可惜的，因为就是我一直有想要可能3盘或者是4盘就拿下比赛，但就是开盘的时候自己发球局不是掌握的很好。所以有蛮可惜的哈，5盘就是最后是2-3，止步在法网的首轮哈。不过这个对于俊昕来说都是经验的累积。那因为爸爸就会一直贴身在旁边嘛哈，那因为曾爸爸也是贴身教练，他通常都会在旁边给你什么样子的提点啊？假如是比赛期的话，通常不会说做出什么太大的调整，就是一些
可能小细节的地方，就可能注意球的落点啊，或者是准备快一点，就是比较一些细节一点的东西，不会说做一些不会是战略大方向的，嗯，对，就是通常会多给你一点信心啊，或者是给你一些鼓励这样子的话，然后让你在场上可以发挥的更好。有听众朋友应该也蛮好奇，就是因为职业赛嘛，都在国外这样不断的征战，除了训练然后比赛之外，你们可以拥有自己的时间吗？就稍微 relax 一点点的时间可以吗？现在其实都比较少，因为就是像我刚才说的，比完赛下一个礼拜又要再比，或者是就要马上训练这样子，嗯，所以通常比较少时间可以真的放松下来休息。像我们今年也到过很多国家，但几乎所有的城市都没有去过，就是市中心都没去过，就都只是饭店球场这样子跑，所以就是放松的时间比较少。嗯嗯，那你自己的如果没有训练没有比赛的时候，就是你有稍微自己一点点时间的时候，你有什么娱乐吗？我应该喜欢看电影吧，或者是弹钢琴。最近买了一台那个塑胶的电子钢琴。哇！所以你会随身带着哦，塑胶的那个钢琴。对，他刚到，我还没有去领。哦，他那是可以随身携带的，很方便。哎，你弹琴是也是从小开始学吗？哦，没有，那时候是疫情的时候，因为就是每天都训练啊，然后就是想要找一些额外的活动，所以就去学钢琴这样。哦，结果也是很有兴趣了。对啊，因为其实弹钢琴对那个节奏感，我觉得也蛮有帮 助。嗯嗯，我记得好像俊兴比较小的时候，爸爸要帮你就是要抓节奏感，他好像也是用节拍器在教你嘛。对，他好像有给我一个就是类似玩具那种。但我有点忘记，但是已经很久很久以前了哈。这个哇，真的是从四五岁开始发现这个俊兴的网球天分之后，八岁就开始到国际去比赛了哈。这个真的是就是英雄出少年哈。那现在这个少年已经变成年了哈，很成熟，然后在技巧上面，在心理素质方面啊，他都会做好最好的准备。那像你自己的这个网球生涯，我刚刚有提到说 ATP 的前，如果说前十大、前五大好了，其实都可以打到三十几岁啦哈。那这个俊兴你自己，因为现在才二十岁嘛哈，一步一步的目标，你自己的设定呢？还是没有想到这么远？当然，我最终目标就是希望可以世界第一。是，然后但可是现在今年目标就是设在前七十，然后就是希望在接下来的不管是训练还是比赛，都可以有一点一点的慢慢的进步，然后都可以学到不一样的经验，这样子。嗯，今年设定七十哈，我觉得这个每一步真的是都是战战兢兢啦，很不容易哦。但是看到俊兴今天侃侃而谈了他的这个进入 ATP 的前一百哈，然后他在球场上征战，我觉得他这个态度是很坚定，而且不这么的serious 的状态之下，我觉得他的心理素质就是调整得很好哈。那曾爸爸因为在旁边嘛，曾爸爸一路在旁边，那我现在就要访问一下曾爸爸。曾爸爸，这个真的很恭喜你们哈，你们一路真的非常非常辛苦。然后台湾很多的你们的球迷啊、观众啊、媒体也都很关心曾俊兴他进了 ATP 的前一百。那目前哦，你们在国外这个比赛资源的部分，你们都还够吗？我想现在因为体育署啊跟协会这边也都有一些补助嘛，所以资源的部分目前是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嗯嗯嗯。那如果说讲到那个网球的生态的部分呢？就是说，以台湾目前的竞技网球来说啊，大概一般选手都从小学大概六七岁的时候投入训练嘛，然后经过国中到高中十六七岁的时候，他们就开始准备思考说我将来是要走职业还是我要升大学嘛。
然后这个时候他们会面临抉择，很大的原因是说，如果你要走职业，你必须出国比赛，你如果想要表现好，你必须要有团队。然后虽然说现在体育署啊，政府有一些补助越来越多，但是它还不足以去支撑他们能够真正走向这个职业这条路，补助还是明显不足嘛。所以选手在面临18岁的时候面临转职业或升大学的时候，现在很多的我们台湾的趋势变成是选择到美国去读美国大学，拿美国奖学金读美国大学。所以也就是说，我的想法是说，如果我们能够在台湾，然后每年办25站的职业赛事，提供机会给选手，那选手他未来他面临抉择的时候，他觉得说我可以继续拼拼看，我不用花那么多的资源，我可以有机会去创造我的未来。然后甚至于说，有一些没有去读美国大学，在台湾本土，在台湾读大学的选手，他们也会再继续投入训练。因为像有一些选手他是读台湾的大学嘛，但是他没有比赛，没有打职业赛的，所以他们可能没有那么的积极的目标，然后也没有去投入训练。所以就是说，如果我们办这样子的比赛，我们可以让这些大学生他们投入训练，然后很多选手面临抉择的时候，他可以让自己有机会再拼拼看。我们稍微休息一下，等一下回来再来访问台湾的网球好手曾俊欣还有曾爸爸，马上回来哦。最有料、最新奇、最够味的观点，全都在数位的 Pop 最正点。欢迎回到 Pop 最正点啊！刚才曾俊欣的爸爸曾爸爸呢，也提到了台湾的网球环境要更好的话，他提出了一些建言哦。那爸爸的这个建议还有哪一些呢？对，如果说更多的选手他投入训练，他就有更多的不管是体能教练的需求啊，或是网球教练的需求或防护员的需求，啊，这一些需求就会伴随而来，啊，这一些需求将来也是他们的出路。即使他职业没有打得很好，他将来也可以投入当一个网球教练啊、体能教练啊，甚至防护员这一块，这个会创造出一些就业的机会啊，这个也是他们将来的机会。所以就说，哎，更多像这些大学生，他们再度投入训练，然后我们的水平会拉高，青少年的水平也会上来，所以整体的竞技网球的环境会再更好。是，对。然后相对的，就是说我们在台湾办这样子的职业赛事，国外的选手会进来，而我们把这个比赛的环境跟训练环境做在台湾，会让，我们整体的环境再更好。甚至讲远一点，就是说国外的选手进来，带他们的团队进来。然后他们一进来，他们就是要消费，对我们的经济也是一种，也是一种活络，一种帮助。对，然后甚至于说安排一些轻旅游啊，介绍台湾的文化，对，将来他们带回去他们的国家，都会是一个行销台湾的一个。当然，这个可以做的面向很多啦。是。但是就是要让这些年轻人，他从小开始打网球，他能够有机会继续打下去。对。他能够自己能够安心的打下去，因为他们很多人是不安心，因为他会发现说，万一他打不好怎么办？万一他打不好，不是前面10年都功亏一篑？但是我们政府或是企业啊，或者是协会，我们大家如果把这个台湾的体育环境，把它当作是一个可以栽培更多像俊欣这样子潜力好手的一个大环境的话，试着是可以让它变得更好的。我觉得曾爸爸的建议真的是非常的正面。是，所以最后我想用那个特斯拉那个马斯克，他有一句话我都一直记在心里面，就是说，他说哈，台湾永远做不出特斯拉，因为特斯拉有很多的零组件都是台湾制造的，但是台湾为什么没办法做出特斯拉？他就是说缺乏的两个东西，一个是整合的能力，一个是敢梦的能力。因为你不敢去梦，所以我想就我们这个网球这个例子来说，其实他甚至还不到梦的阶段，其实他是可以达成的。
所以我是提出这个来互相勉励啊，然后我是觉得说我们真的有那个能力能够把这个环境创造得更好。是，非常谢谢曾爸爸哈，这个非常诚心的对于台湾这个体育环境、网球环境的一些建议的哈。那最后请俊昕来跟你的球迷说一些话好不好？你的球迷都很支持你，然后台湾很多的媒体啊、观众都非常的关心你，然后都一直希望你身体要保持健康，然后心情要保持享受比赛的心情，打好每一场比赛。那不论输赢，就是积分一直往上走哈。你对你的球迷有什么话要说？就是非常谢谢大家这么支持我，然后在接下来的比赛训练我都会更加努力，然后也非常欢迎大家假如有空的话可以就是来现场帮我们台湾选手加油。其实对我来说，我在比赛的时候是非常希望特别是台湾的观众可以就是在现场帮我加油，就是常常在关键的时候给我很大的动力这样子，然后就是非常谢谢大家。对，哇，好，那我们也祝福俊昕哦，在接下来的每一场比赛哦，都可以非常尽心的，然后可以得到很好的成绩。那同时 ATP 的排名上面哦，更上层楼。当然也是希望能够看到有一天曾俊昕在大满贯赛事高举金杯，哈哈，这个就是我们都很期待的。但是不要给自己压力太大哈，因为你们已经做得很好了哈。再次谢谢曾俊昕，再次谢谢曾爸爸。好，谢谢你们，祝福你们哦，辛苦了，继续加油，谢谢。接下来持续锁定小玉邱明玉的 PUB 抢先报哦。